据北京禁毒官方消息，11月26日，石景山公安分局抓获两名涉毒违法人员陈某和何某某，被行政拘留。12月4日，事件有了新的进展，陈玉凡被认定吸毒成瘾，石景山分局责令其接受社区戒毒3年。在处罚公布后，网友们对于陈玉凡和其他因吸毒被处罚的明星各自处罚的不同产生了疑问。针对这些问题，北京禁毒给出了解答：为什么陈玉凡只是受到行政处罚？综合吸毒成瘾认定办法第7条和第8条的规定来看，陈某属于吸毒成瘾人员，需要接受社区戒毒，而非强制戒毒。明星既然站在聚光灯下，就应承担与咖位相符的社会责任。太多分手的记忆，仿佛越来越远，越来越长，越来越多，越难以放开。最佳娱乐实时报道。